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好，各位同学，那我们在掌握好了课文当中的一些必学的内容之后呢，今天刘妮老师来带着大家看一看这个故事进一步的发展其实后面剩的也不多了，我们来快速的过一遍，看他后面讲了什么呢？前面说到呢，医生让他不要担心我一边给你做手术，一边来帮你想想怎么写这个信。那接下来呢 Et approchant le masque, il endort Plume。 他呢戴上口罩，然后让 Plume 先生入睡了。这里也用到了一个现在分词，对吧？ Approchant le masque， 那么它是做一个时间状语的作用。Il endort Plume， 这里有一个动词叫 endormir， 我们以前学过 dormir， 对吧？就是自己睡觉的意思。那 endormir 呢 on 这个前缀可以表示让人家进入某一种状态，所以 endormir 就是让他入睡的意思。实际上这前面这一大段呢，就是说的他和医生之间的故事。那么具体怎么做手术，他要给他妈写了什么信呢？其实作者本身也没有写出来，所以接下来呢，直接场景就到了他回家以后。首先上来的就是一大段话，是这样说的 Tu aurais quand même pu me demander mon avis, dit la femme de Plume à son mari。 这里是他回家以后他的妻子说的一段话。那我们注意一下第一句当中的一个时态Tu aurais 后面的 quand même 是做一个副词的作用，我们可以先不看。Tu aurais pu me demander mon avis， 这句话表达的是什么意思呢？大家应该能够看出来 aurait 它是动词 avoir 的条件式现在时的变位，对不对？这是我们这课刚刚学过的内容 aurait。 但是这里呢aurait 其实做的是一个助动词的作用，而它的实义动词在后面。pu 是哪一个动词的过去分词形式呢？是 pouvoir。 那这里 aurait 加上 pu， 其实它已经是另外的一个时态了，它就是条件式的过去时。所以关于条件式的过去时，我们会发现它的构成也非常的简单，就是助动词的条件式现在时形式加上动词的过去分词来构成的。那这一点呢，我们以后在学到条件式过去时的时候还可以再进一步的巩固一下。那这个地方它为什么用了条件式的过去时呢？我们看它这一句话所要表达的意思是什么呢？ Tu aurais quand même pu me demander mon avis， 你呢本可以来问一下我的意见的。所以在这里 aurait pu 表达的是本可以这样的意思。那我们回忆一下条件式的现在时呢，它的用法主要是两种，一个是表达语气的委婉，还有一个呢则是和系连在一起使用，表达如果怎么怎么样就怎么怎么样的含义。那在这儿条件式的过去时，我们会发现它所表达的意思是本来可以做一件事情，但是有个括号里的但是实际上呢并没有做。所以这里 aurait pu 表达的是这样的一个意思，我们也可以提前的理解一下。因此我们可以看出来 Plume 先生的这位太太呢，对于他的这个决定非常的不满意，在那里发火了他后面接着说 Ne va pas t'imaginer qu'un doigt perdu se retrouve si facilement。 s'imaginer 在这里的意思是自以为因为 imaginer 想象，那 s'imaginer 呢自己想象自己认为。Ne va pas t'imaginer que 不要认为 un doigt perdu 一个就这样被割掉了的手指 se retrouve si facilement 可以很简单的就再找回来了。 Un homme avec des moignons je n'aime pas beaucoup 一个身上有残疾的男人呢，我可是不这么喜欢的，我是有意见的。那确实是这个 Plume 先生的决定做得太草率了一点，很像他的性格，对吧？他唯一担心的就是没有食指没法写信了，好像对于自己是不是切了一个手指就残疾了这件事情呢，并没有太多的考虑，所以其实也是有一种荒诞的写作方式了。那这里说到 un homme avec des moignons， moignon 就是指身上的有一些残疾这样的情况。
他妻子的态度是 Je n'aime pas beaucoup， 我可是不喜欢的。Dès que ta main sera un peu trop dégarnie, ne compte plus sur moi。从你的手少了一个手指开始，就不要再想着来依靠我了。Ne compte plus sur moi。这里有一个词组大家可以记一下的，叫做 compter sur， 它是依靠某人的意思。所以他这里说的 ne compte plus sur moi， 你就别想着靠我了。可见她对这件事情真的是非常的愤怒啊！对于她的丈夫并没有跟她来商量一下就做了这样的决定。接下来她还在说 Les infirmes c'est méchant。 Les infirmes 它指的是一类人，就是身体上有残疾的人。 Les infirmes c'est méchant， 在他的眼里啊，觉得有残疾的人都是不好的，都是 méchant 的。为什么这么说呢？他后面其实还是挺有理有据的啊。他说 Ça devient promptement sadique， 他们很快呢就会变得非常的暴虐，可能是因为心理上无法承受的一些原因，那会对周围的人呢有虐待的倾向，这是他的观点啊。Ça devient promptement sadique。 Mais moi, je n'ai pas été élevée comme j'ai été élevée pour vivre avec un sadique。 他说我呢从小到大受到的这个教育啊，他可没教我怎么跟一个有虐待倾向的人生活在一起。Tu t'es figuré sans doute que je t'aiderais bénévolement dans ces choses-là。 你呢可能还觉得啊 Tu t'es figuré que 这里的 se figurer 和我们前面讲到的 s'imaginer 其实意思是差不多的啊，自己认为自己觉得。Tu t'es figuré sans doute que je t'aiderais， 我可能还会帮帮你。注意这里的 t'aiderais， 它其实是一个什么样的时态呢？有同学说是条件式现在时，其实这里大家有没有看出来它是一个过去将来时啊？因为它前面主句里面说 Tu t'es figuré que， 你可能当时还认为，就是在你做这个决定之前认为怎么样，这是一个过去的时态，对吧？你认为你在做了这个手术以后我会帮你的，那从当时的角度来看呢，这是后来发生的事情，所以他用了一个过去将来时是非常合理的，对不对？ Je t'aiderai bénévolement， 我会很自愿的非常乐意的来帮助你。 Dans ces choses-là， 就是在一些日常的事物当中。那如果你当时是这样想的呢？ Eh bien, tu t'es trompé， 那你可就想错了。 Se tromper 表示搞错了，自己搞混淆了。Tu t'es trompé 意思就是你可就想错了。 Tu aurais mieux fait d'y réfléchir avant。 他这里话没说完啊，后面就被打断了。那这句话的意思是说，你当时在做这个决定之前真应该考虑一下。实际上这是错怪他了，对吧？他确实是有考虑过，但是考虑的是怎么写信的问题，并没有考虑到自己以后就少一根手指头了可能是听信了那个医生的话觉得自己这么有钱，少一根也无所谓。那我们看他这句话当中也用到了一个表达方式，叫做 Tu aurais mieux fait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其实他也是用到了一个条件式的过去式了，对不对？那这个表达呢就和英语当中的should have done something 比较像了，就是当时应该怎么样的。那这句话里呢，主语是你当时应该先提前考虑一下。Tu aurais mieux fait d'y réfléchir。 那我们还可以再看另外一个例句，比如说我当时应该怎么样呢？ J'aurais mieux fait de me taire。 我当时真应该闭嘴的不应该多嘴。 J'aurais mieux fait de me taire。 所以这个表达呢我们也可以认识一下。那他妻子说到这里就被他打断了。这个 Plume 先生终于听不下去了，他说 Écoute, dit Plume, ne te tracasse pas pour l'avenir。 这里用到一个新的词和 s'inquiéter 意思差不多的，叫做 se tracasser。 se tracasser 也是忧虑烦心的意思。你呢不必太为未来担心。 Ne te tracasse pas pour l'avenir。J'ai encore 9 doigts， 我不是还有9个手指头吗？ Et puis， 而且呢 ton caractère peut changer， 你的脾气真是可以改了。Et voilà,
C'est tout pour toute l'histoire。这就是整个故事了。那我们看了完整的故事以后，有没有对 Plume 先生的这个人物设定有更多的了解呢？那其实我们通过在阅读后面的也会发现像这样一类用词比较简单的小说呢，我们现在阶段呢借助一些字典之类的工具，基本上要看个大致明白都是没有什么问题了，对吧？所以如果对这个 Plume 先生还比较感兴趣的话呢，课后也可以自己去搜一搜，看看这个小说，还是蛮有意思的啊。好，接下来刘妮老师再给大家补充一个很有趣的知识点。我们在这一课里面呢，有讲到 Plume 先生切掉的那一个手指叫做 l'index， 对不对？所以 index 是食指的意思。那么我们手上的其他的几个手指分别又叫什么呢？我们可以一起来看一看这张图，法语当中的5个手指头分别叫什么名字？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啊。首先最大的这个中文里叫大拇指的，在法语当中呢叫做 le pouce。要说法语当中哪个手指头和吃有关呢？不像我们是食指，在法语当中和吃有关的就是 le pouce。为什么呢？因为法语里有这样的一个表达叫做 manger sur le pouce， 在拇指上吃。这是一种怎么样的吃法呢？ manger sur le pouce， c'est-à-dire manger très rapidement， 吃得非常快。为什么吃得快是和 pouce 有关呢？它是来自于19世纪的一个表达。好，我们来想象一下，如果一个人中饭需要很快的解决，那么法国人的主食是什么？是 pain， 对不对？面包。那他如果要吃得很快呢，可能没有办法刀叉都具备，然后在盘子里去切，他只能左手拿着那个面包，右手上刀子，对吧？包括往上面抹黄油啊，或者把它切开来啊，这个时候是非常需要用到拇指的力量的。大家可以体会一下这个动作。所以呢，渐渐的就有了 manger sur le pouce 这样的说法，就是说时间比较匆忙，吃饭也比较快，这样的一个动作。manger sur le pouce。所以法语当中和吃有关的呢是这个拇指。那我们中文里的食指在法语当中叫做 l'index， 这个我们已经学过了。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呢？因为 index 这个词本身指的是手表里面的那个指针呢，一些用来指示方位的东西。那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包括给人家指路，确定一样东西的位置，用的最多的是哪一个手指呢？就是这根食指了。所以它的名字呢是从这里来的 l'index。 那我们也可以记住，它除了食指的意思，还可以指手表的指针，或者一些书籍文件的索引，都是用这个词来表达的。Et puis 接下来呢，我们就到了中指了。中指在法语当中叫做 le majeur。le majeur 可以说这个手指头呢，不管是在法语里还是在中文里，都是最没有特色的一个。那中文里呢，中指因为它在最中间，无可厚非，对不对？法语里呢 le majeur 意思就是最长的那一根，也是无法反驳的。所以 majeur 本身就是指最大的最长的，所以中指呢就得了这样一个很平凡没有什么意思的名字了。我为什么要这样说呢？因为下面这个手指头它的名字呢就没那么平凡了。我们看到中文里叫做无名指，简直是被抛弃的一个，对吧？除了最大的大拇指，最小的小拇指，跟吃有关的食指，最中间的这根中指，剩下的一个他实在不知道应该怎么取名字了，所以就叫无名指。但是在法语当中它叫做 l'annulaire。 为什么叫 annulaire 呢？我们去查这个词，它本身指的是环形的这样一个意思。那大家猜猜看，它和无名指有什么关系呢？无名指和环形的，这是一个浪漫的故事了，对不对？我们如果要步入婚姻呢，那个环形的戒指是戴在哪一个手指上的呢？就是戴在 l'annulaire 上面，所以它的名字其实是这样来的，这是用来戴戒指的那一个手指头。好，接下来我们到了最后一个小拇指了，它的名字呢可以说更有意思了，叫做 l'auriculaire。 l'auriculaire auriculaire 这个词本身 ça a lien avec les oreilles，
它是和我们的耳朵有关系的。那大家能够想到的小拇指跟耳朵的关系在哪里呢？它是唯一一个我们掏耳朵的时候可以伸进去的手指头，对不对？所以它的名字呢，我们可以翻译成就掏耳朵的指头。L'auriculaire. Bon, voilà les noms de 5 doigts de la main. 我们就一起来看了5个手指分别叫什么名字。那相信结合他们的名字的由来，还有一些背景故事，大家应该能够更好的记住这些单词吧。还有一点大家注意一下，这5个手指头全部都是阳性的名词哦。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